咱们可以最后赌上一把。我钟离墨敢断言，你提着我的头见刘邦之时，就是你韩信人头落地之日。不信，咱们走着瞧。周礼兄，公元前201年，项羽自刎乌江，刘邦建立大汉王朝。为了稳固江山，他对异姓王展开杀戮，首先将韩信由其王典为楚王，然后下令铲除项羽手下大将。钟离昧被逼无奈逃向韩信的封地，恰巧被到处抓人的樊哙遇到。他就是项羽大将钟离墨。樊哙张弓搭箭瞄向钟离昧，钟离昧以敏捷的身手轻功连番跳跃躲过一劫。不料樊哙的箭矢不偏不倚射在了韩信的书桌上，韩信一眼就认出这是樊哙的箭矢，还没来得及多想，钟离昧就闯了进来。韩信立马明白钟离昧遭到追杀，立即让他进了内室，然后出门看个究竟。樊哙见到韩信还是以礼相待，不知左丞相到毕府有何贵干？这个楚王，别见怪，我们是奉旨行事。樊哙当即拦住副将吕氏，韩信明显这是包庇钟离昧。再说没有刘邦的旨意，擅闯王府可是死罪，不能因为抓一个钟离昧与韩信闹僵。于是寒暄两句就告辞离去。刘邦得知消息，直夸樊哙脑袋灵光，樊哙得到赞扬，瞬间心花怒放。刘邦深知韩信与钟离昧两人交情很深，即使樊哙硬闯王府，韩信也不会让他随便去抓人，多半江山都是韩信打下来的。如今韩信实力不可小觑，所有诸侯王中他的兵马粮草最充沛，而且手下将士个个骁勇善战，没有绝对充足的理由，绝对不能轻举妄动。请陛下下诏，大军立即转道，挥师出国。关将军，你可有话要说？微臣完全赞同周老将军所言，请陛下派兵吧。刘邦早就对韩信起了杀心，可韩信为他打下江山，一旦动弹就会被世人骂他卸磨杀驴，于是他将目光瞄向了阴谋大家陈平。朕问你，韩信兵强还是朝廷兵强？这个，朕再问，韩信用兵智谋如何？韩信神机妙算，用兵如神，无人不知啊。陈平的回答让刘邦瞬间茅塞顿开，此时朝廷还不能与韩信硬刚。再说韩信也没有公开谋反，只是窝藏朝廷重犯而已。刘邦经过深思熟虑后，决定智取韩信。朕可以移师陈县去云梦泽狩猎，打个大猎物。夏侯婴，臣在。别忘了朕狩猎用的弓箭袋。臣明白。与此同时，钟离昧对韩信的救命之恩感激不尽，他将项羽的楚汉地形图交给韩信，韩信顿时瞪大了眼睛，因为这图是刘邦梦寐以求的，得到此图就等于得到了一半天下。没想到地图竟然在钟离昧身上。钟离昧深知自己早晚逃脱不开刘邦的追杀，为了让韩信谋反，甘愿把此图献出。此图与我无用，我这楚王不是那项羽的楚霸王。刘邦来云梦泽狩猎，他是冲你来的，乃以钟离兄之见，该怎么办？与其如此苟且，不如起兵反刘。现在你楚国有精兵8万，他来狩猎只有1万人马，你我联手，不愁拿不下长安，改变天下。现在正是你君临天下的大好时机呀，弟兄！不料钟离昧的苦口婆心却让韩信火冒三丈。他认为自己如果这样做，再也洗不清背信弃义的罪名。钟离昧见状，为了能说动韩信，便豁出了性命。你拿着我的头颅去见刘邦，万万不可！不信，咱们走着瞧。周礼兄。